我的天哪！天气不错，带你们上山抓斗米虫。这就是云石树，里面有斗米虫，全都是木屑，而且是大货。手套戴好，就是高。先从上往下抓。那在这里，不大不小，刚刚好。出来，上货第一条。快得很，住单间，继续，应该还有的下面，看见没有？又来一条，你给我出来，别害羞，白白胖胖的，别眨眼，这里又上货了。这树枝的第3条，这条是真的蛮大的，肥呀！这里一条，这里还有一条，树头里面的2条，爽啊！你猜这里有几条？全都是，看呀，孩子，手你们来啦！这里全是这么大的，2、3克的。美滋滋呀！你看这云石树下的木屑。这也太多了吧！里面绝对有条大货，上货喽！不错不错，给我出来！不错吧？身材真美，毛的杠，真的是太多了，隔壁小孩都馋哭了。对。这里有条大货，你看这木屑，很新鲜的，又大。哇塞，在这里，大不大？最少4、5克，快出来！我的天哪，美滋滋！这里有个洞，这里还有木屑，里面绝对有。出来出来，带你回家嘎嘣脆，真苗条。上货，还睡，手你们来啦！哎呀，这树枝光不光滑？里面就有小可爱呀，又是条不错的。这棵云石树下面全是木屑，有大货在这里，大不大？夹出来你就知道了。肥呀！炸！直接上秤，4.99克，我的天哪，不错不错。这里抓了条大的，这里还有，看见了没有？你给我出来，大不大？我的天，全是大的，还有，带班，出来了。咦，这条不是，这条才是。夹，收工。OK，抓了几十条，完美。